Hello，各位读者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旅游作家 King 券。这一次要特别跟大家宣布一个好消息，就是这个是真的是最新版啊，之前都拿出版的来给大家看，《东京自由行终极指南》全新第一版，这个红色的安吉吉红的，还代表大吉大利。这本书其实是在今年错了，2025年，因为现在是12月30号嘛，再2天就可以看到这版新书在各大书店及网络书店开卖了。希望读者可以把握机会，2025年过年去东京，228连假去东京，还有4月1号。应该说4月初的连假要去赏樱花的，以及暑假要带小朋友去东京自助旅行的朋友，一定要好好把握哦。那这一本的话就是不陌生，今年2024年4月1号出来的。这本书其实说真的，每年印制的数量都是有限的哦。那4月1号印制出来的时候，到大概10月底、11月初的时候，就网络书店就已经缺货了，所以给 King 哥一个很大的一个小小的鼓励啦，因为书卖得完最重要，因为现在出版社它现在印制的书不多，假设出版印个2500啊、3000本啊，然后能够卖完的话，它才会就是思考一下说明年是不是要小小的更新。好了，这本书跟这本书它差别在哪里呢？有些读者说，哎呀，我 King 哥我才刚买你1-2个月的书，跟新书内容差很多吗？其实大概差9页的内容，有稍微更新一些文字跟图片，其实影响不太大，行程的内容还算差不多一样，没什么调整。有调整的就是一些车券资讯啊，还有机场资讯啊，还有汇率资讯，这部分会跟读者稍微解释一下。这本书还是很新的，不用担心。如果你看行程，这本书没问题。好，这本书我稍微简单的讲一下，就是这次的封面比较主打亲子部分，其实并不是说2024年版的时候没注重亲子，2025因为我想要凸显，就是我这本书其实有一定的比例是在说明亲子自由行，所以在设计师的设计方面来讲的话，就会有迪士尼的城堡啦，会有哆啦 A 梦啊，还有可能那个鬼太郎，大家可能比较陌生一点。当然会有 Hello Kitty 的话会更好，但是我想说 Hello Kitty 就留在下一次的版本再出现好了。好，那这本书重点是有说明常用的车券有哪些，大家会常用的还有就是住宿，我的住宿其实在里面的地图就是跟 Google 地图比起来，精确度让大家比较容易去看。然后还有就是我的行程，还有我的安排的路线走法，还有行程车资时间跟金额，我都大部分都在写在里面。然后多方面的、多角度的一些出发点讲说出发点，就譬如说从上野出发啦，或从东京车站出发啦，或者是从澀谷出发啦，我这本书就很详尽的说明。包含国小6年级的小朋友看，那个时候可能在诚品书店嘛，然后小朋友那个我在附近啊，小朋友翻一翻，翻个10分钟左右，翻蛮久的，就跑去跟妈妈说：“妈妈，我带你去东京自助旅行。”所以我那时候也还觉得还蛮惊讶的，因为小学生竟然可以很阅读 King 哥的书，可以很清楚的知道说里面的内容对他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帮助。因为你想想看嘛，小学生6年级有自助旅行的经验吗？当然是没有的啊。所以看到 King 哥的书写的简单易懂，
而且对初次想要踏进去东京自助旅行的朋友们来讲，这是非常好的教科书。那你说看 King 哥的 YT 频道，或是其他的文章，其实那个叫做补充教材。好，所以这本书来背面，再来正面。这边就是有特别写说，小学生都能简单的阅读自助旅行的书，而且还可以量身为你定做行程。行程里面有单日行程跟多日的行程，还有亲子行程，我都里面范本。我当然讲范本啦，当然你要照着书走也 OK 没问题。那如果说你参照了范本行程，然后规划成自己的行程走也没问题。千万不要规划成东一块、西一块、北一块、南一块，结果搞得走的就是走不完啊，芭乐行程啊，这个是最不乐见的地方。好，那我再说明一下，补充一下，就是第一版它里面有着重于就是除了里面的交通啊，还有车券。坦白讲，你看过我的行程内容的时候，你会发现那个车券不见得一定要买，知道吗？不见得一定要买，因为会像买那个车券都是要一直搭乘，一直坐车搭乘才划算的。那如果说你安排的好，说真的，你那个走行程的时候，车资也不用花太多。所以我里面的行程安排都是着重于怎么样去衡量这个行程会用到什么样的车资车券，来帮助你去做一个简单的自助旅行。或许有朋友会说我经常跟团，那我为什么还要自由行？但是我可以做很简单的分析说，你跟团的走法跟自助旅行的走法当然是不太一样。我讲个简单好了，行程表说坐着游览车远观晴空塔 Sky Tree， 远观啊。那自助旅行的话是可以让你到现场去展望台，然后有2层楼，你可以上下层楼都去，你可以 shopping， 在那边待一整天。那是不是跟团的行程不太一样？当然又说 King 哥，那跟团也有去明治神宫啊，自助旅行也可以去明治神宫啊，但是他会带你去逛那个表参道，带你去逛竹下通嘛，所以这个就是自助旅行跟团不太一样。那当然说跟团比较轻松啊，那自助旅行走了断腿铁腿啊，那就是看每个人的需求衡量啊，也没有说跟团不好。那自助旅行的话，就是通常如果也不能讲刻苦耐劳啊，自助旅行要刻苦耐劳。你只要走了自助旅行，发现我的体力还可以，我的行程安排还可以，我带了小朋友去走自助旅行也还可以，那你慢慢的就会爱上自助旅行的那种感觉，那种快乐，那种开心的感觉。好，那就是 King 哥就简单的分享一下我这本书。其实也不用等元旦啊，说不定有些书商、有些书店在12月底就收到书了，然后他们也都把书的那个，你知道吗？都是要做图书管理啊。等他们都管理好的时候，其实就会摆上书架就在卖了。那网络书店像 Momo 啦，诚品啊、博客来啊，然后金石堂啊、网络书店啊，或者是还有很多像垫脚石啊，然后还有乐天啊，等等的网络书店，三民书局，这个很多网络书店都可以在线上购买，当然公定都是7、9折啦，原价460元，小涨了10块钱，因为通膨嘛，物价通膨一定会上涨所以在大家可以稍微把握一下机会。这一版书卖完了，可能就要再等好几个月也说不定，所以就是先买先看先赢。好，那我分享到这边，就祝福大家看 King 哥的书轻松自由行，或者是轻松看着书带着书自助旅行，做我的见证吧。我的书有效的话，你才会再去买我下一个作品。
我还有一个作品，更早的作品啊，就是大阪京都神户奈良开始在关西自助旅行那本书，其实在2025年1月10号也要登场了，睽违5年呢、大更新、大翻新了。如果想大阪京都，也可以等待元月10号的时候那本书的降临，等你来见证。好，再会。